今天第21讲，我们开始讲下半部《论语》，好吧？从先进第11开始。侯海洋，读一下。曰：先进于礼乐，也人也；后进于礼乐，君子也。不用之，则无从先进。先进后进，这是我们现代汉语里边常用的两个词。最早就出现在《论语》这一篇。先进于礼乐，也人也；后进于礼乐，君子也。野人是指啥？是指的出身贫寒的人，叫野人啊。后边的君子呢，是指出身高贵的人，所以君子和有时候叫小人啊，有时候叫野人啊。那么在这里是指的身份的不同啊，出身的这个家庭出身不同。先进于礼乐，是说先进来学习礼乐，学成之后再去做官，这就叫先进于礼乐。这些人呢，都是出身贫寒的人。后进于礼乐是说先做官去，因为家里有钱有势，先做官，做官做到一定程度，再来学习礼乐，这就叫后进于礼乐。这种人都是家里边有背景的人，对呀。那么，如果让我选用这两种人，选用哪一种人的话，我会选用先进的，也就是出身贫寒，自己经过努力，拿到一个文凭，然后再来做官的这样的是这样。这是一种理解。那么呢，还有一种理解，说是这个先进后进，是不是说孔子他的这些学生，有的是一开始就跟他学的，那就叫先进那些人呢都是贫寒出身的，比方说子路啊，比方说颜回啊，这么等等然后后进的呢，是他周游列国回来之后再跟他学的，比方说他收了几个贵族的这些徒弟，这是不是这样的？也能讲得通，但是我觉得可能前一种比较合适前一种呢，为什么我觉得前一种合适呢？我们看看当今社会也就知道了。到了哪个级别的人，一定要再去大学拿个文凭去，是吧？也一样好，那这句话我们就觉得没有问题这一段都来读吧。子曰：从我于陈蔡者，皆不及门也。德行，颜渊、闵子骞、冉伯牛、仲弓、颜宇、宰我、子贡、郑氏、冉有、季路、文学、子游、子夏。这是孔子讲的，说在陈蔡之间，我们不是被困，他不是被困了7天吗？在那里跟随我的那些人，现在都不到我的家里来了。为啥？做官的做官了嘛，然后做生意的做生意了嘛，所以这个现在呢都是应该是他晚年时候那些老的学生都不在他身边了。从我以陈蔡者，皆不及门也。有的人觉着说这里就完了，孔子说的就到这里，底下这个呢应该另分一段我觉得是对的。因为什么？因为这个底下的显然不应该是孔子的口气。这里边闵子骞都是说的字是尊称。孔子在讲他的学生的时候，一定是要说名字的，不能说字的。你看伯牛、仲弓，这都是字所以颜渊，孔子一定要说回，不能说颜渊的，对吧？所以从这一点我们就能知道这句话不是孔子的话会把这个引号引到这里是错的尽管这句话不是孔子讲的，但肯定也是孔子的意思门人们把孔子对他学生的这个总结记录下来，应该是这样。所以孔子是从这4个方面，一个是德行怎么样，
一个是言语怎么样，一个是政事怎么样，一个是文学怎么样，啊，这叫孔门四科，四科学问，从这个角度来讲的。他说，德行最好的呢是这几个人：颜回、闵子骞、冉伯牛和仲弓，啊。颜回我们知道了，闵子骞一会儿我们还会详细说他，就是特别孝顺的那个啊。那么冉伯牛和仲弓是哥俩，伯牛是得了一种传染病去世的那个，孔子在他临死前拉着他的手说：“哎呀，这个人这么好的人怎么能得这种病？”就是这伯牛啊。仲弓是他的弟弟啊，这个冉伯牛的弟弟啊。言语好的。能言善辩的，就是孔子非常反对的那种，叫巧言令色、鲜语人，是吧？谁呢？宰我，还有子贡。宰我，我们多次看到了。那子贡呢？我们也讲过他一个故事，他穿梭外交，把这几个国家的这本来是谁跟谁打的，就最后搞得天翻地覆的啊！这就是子贡啊。政事，在行政方面有所。这个长处的呢，就是这个冉有和季路。冉有就是，这不哥仨嘛，这是老大，这是老二啊。伯牛是老大，仲弓是老二，冉有就是老三。冉有后来在季氏家做家臣，打了胜仗，然后冉有就说，那个季氏就问他说：“你打仗跟谁学的？”他说：“我跟孔子学的。”所以这时候，季氏呢才把孔子召回来啊。在召回孔子回国这个事情上，冉有一个带路。季路就是子路，那为什么叫季路啊？子路姓什么？姓仲，名由，字子路，啊，是仲由子路啊。这个仲呢，不像姓啊。我们仲弓嘛，孔子叫仲尼，那这个仲也是姓。像子路就姓仲，其实这个伯也是姓，也有姓伯的。比方我们最熟悉的善于相马的那个伯乐，他姓什么？就姓伯。还有摔琴的那个叫伯牙，啊，是碎琴谢知音的那个伯牙。这个于丹上次讲的时候说叫俞伯牙，那其实不是，他就姓伯，叫牙。那么这个俞伯牙怎么来的呢？是在明朝的时候，这个一个小说家，把它写到小说里边，好像没姓似的啊。那个他的知音叫钟子期嘛，刚才也给他安一个姓叫俞伯牙，实际上是俞伯牙，说钟子期俞伯牙啊。这个很多人就是这个前面的俞可能是他姓的俞伯牙啊，这是错的。所以这个仲和伯都是姓啊，都可以做姓。哎，张老师。能不能再加一个老三，小老三？四季的季，伯从。好，三呢是叔，那么季呢是老四或者是老小，叔伯仲叔季是这样排的啊。那么叔一定是老三，但这个季就不一定，可能是老四，可能是老五，可能是老六，这样。所以这个季路应该是家里边最小的一个。这叫季，所以这我们通常说冠军、亚军、季军是吧？说是季是老三，这季不是老三。还有一个殿军。对，殿军是最后是吧？文学这里指文学是指的精通古代文献的这些人，子游和子夏这两个人都很精通啊，分了一下。这个我们先不管它，我们看一看。孔子说：“从我于陈蔡者。”孔子为什么对陈蔡这一段，这段经历那么记在心上呢？因为在陈蔡的时候，他们遇到很大困难。他在蔡国待了3年，然后那一年呢，这个就是在诸侯国之间在打嘛，啊，这个。楚是这个有人在打陈国，那么楚国呢就要来救他。楚国来救的时候，听说孔子在蔡国呢，陈蔡挨得很近啊。楚国就想聘孔子，
结果这个陈蔡的这个大夫听说之后说：“哎呦，孔子可不能让蔡国得去，不能让楚国得去。如果让楚国得去之后，楚国本来现在就是霸主，他就会更强大啊。这怎么办呢？我们把他困在这儿，不让他走。孔子本来想去楚国的啊，就把他困在那儿啊，7天，一连7天啊，结果就断粮啊，很多人都生病了。那这时候对孔子和他的这些徒弟们的意志力是一个重大考验。那么孔子呢就在反思说，我们何以落到这个地步？这是在《史记》里边孔子世家记载当时的一段对话，非常有名，我们要讲一下。都饿得不行了啊！孔子知弟子有愠心啊，愠心就是心里边有怨气啊，愠心。乃召子路而问曰：“说诗云，匪似匪虎，率彼旷野，无道非言，吾何为以此？”何为以此？把子路叫进来，说《诗经》里边有这么一句，叫做“匪似匪虎”。这个“似”是野牛，我们不是野牛，也不是老虎，为什么率是沿着？为什么整天在这旷野里边奔走呢？咱们怎么就落到这个田地了呢？是不是我们的道不对呢？啊，无道非言啊。子路说：“义者无畏人言，人不信我也；义者无畏智言，人不我行也。”义者就是我猜想，义就从现在这个义啊，这个臆想的臆啊。然后我猜想啊，是不是我们还没达到那个人的程度？无畏人言啊，这个也是意思啊，我们还没达到那个人的程度，所以人们就不信我们。我们还没达到那个智的高度，是不是人家呢就不行我们的道？是不是这个原因？是我们自己修行不够。孔子就说：“有是乎？有这回事吗？啊，是这样吗？啊，我怎么觉得不像啊？有，这是说子路。辟使仁者而必信，安有伯夷叔齐？辟使就是假使，假使有人的人，人家都会信他们的话，那么怎么会有伯夷叔齐呢？伯夷叔齐我们讲过，就是孤诸国的那2个公子，最后相互让坡，到了那个周武王那里，周武王要伐殷的时候，他俩拉着那个马缰绳不让他走，结果这个最后到那个首阳山，亦不食周粟，被饿死啊！这是伯夷叔齐。说他俩是人的呀，可是人也没信，也别那个这个周武王也不信他呀，啊，说使智者而必行，安有王子比干？假使有智慧的人，大家都会按他的这个道来行的话，那怎么还会有王子比干呢？啊，比干我们讲过，去见这个纣王，上纣王的时候就被剖腹啊，剖心那个，就是比干，啊，可见有了人有了智，他们如果没人没智的，他也不会信啊。子路出，子贡入，孔子就说同样的话，说次诗云：“非似非虎，率彼狂野，无道非也，吾何以此？”啊，子贡就说了，说夫子之道至大也，故天下莫能容夫子。你的道太大了，哪个国家也容不下。夫子盖少贬言，你大概应该是稍微的把你这个道弄得贬低一点，降低一点标准。你说那个太难做到了啊，你应该降低一点标准，符合一下大家的这个普通人的心理。你这样的话可能就好一点。孔子说：“次良农能稼而不能为色。稼和色，稼是耕种，色是收割。
说好的农夫呢，他们能够种出很好的庄稼，但是不一定就能收获得了。为什么？一场大雨就给你冲了。良工能巧而不能为顺。好的工匠能够做出很好的这个家具也好，什么造房子也好，可是不一定就能顺心，让这个雇你的人啊就100%满意，不一定啊。他那个欣赏水平不够的话，他觉得你这做的不好啊。所以君子能修其道，刚而济之，统而理之，而不能为荣。君子啊，你可以把你这个道修得很好，但是你是没办法让别人一定要容下你这个道。今而不修而道而求为荣，次而志不远矣。今天呢，你不去修你自己的这个道，而是你想着让别人怎么容你，你的志向并不远大。是吧？是这样，志不远矣。子贡出，颜回入。然后孔子就还是同样的话问颜回怎么回事，颜回就说：“夫子之道至大，故天下莫能容。”这跟子贡说的一样，但是底下说的就不一样了。虽然夫子推而行之，不容合并，不容然后见君子。我们的道是至高至大的，我们推行不动，有什么关系呢？那是他们的问题，不是我们的问题，对吧？正因为他们不容你，才能说明你是个君子。他们都是小人，他要容了你就不是君子，对不对？这样，不容然后见君子。夫道之不修也，是吾仇也。夫道既以大修而不用，是有国者之仇也。啥意思啊？道如果不修，是我自己的耻辱。我修好了道，他们有国的那些人不用，是他们的耻辱。哎，这个说到孔子心坎里边了，是吧？孔子欣然而笑曰：“有事哉，颜氏之子！”哎呀，你说的太有道理了啊！颜家的小子，你说的太有道理了。识而多才，无位而宰。识就是假使，假使你要是发了财的话，我给你做管家去，是吧？为啥？就你能理解我，是吧？啊，颜氏之子，识而多才，无位而宰啊！好。这一段话非常有名，这是记录在《史记》里边，孔子之家里啊，就是在那么困难的情况下，到底是什么原因啊，造成我们现在的困境？从中也反映出这3个学生他们各自的思想境界。那这个子路呢，是很这个他很勇敢，但是他的谋略并不高。他一看推行不通，他就说是不是咱们不对啊？那么子贡呢是很讲究实际的啊，做生意的嘛啊。他说：“那你这个东西太高大了，人家不容你就降低点标准嘛，人家买什么你就卖什么嘛，就市销对路嘛。”这孔子也不同意，哎，只有颜回说的，他们不用就不用吧，反正他们又不用，又说明我们的对，又说明的好。啊，这个很有名，所以要花一点时间。刚才夸这个颜回来着，不过孔子呢对颜回也是一分为二看问题的。我们看看这一段啊。子曰：“回也非自我者也，于无言，无所复曰。”啥意思？说颜回呀，他是对我没什么帮助的，非助我者也。为啥呢？因为我说什么话，他都很高兴，他从来没反驳过我的话，不像那俩跟老师要争辩的，是吧？子贡、子路经常跟老师争辩啊，那颜回从来没有，都是顺着老师讲。所以孔子说：“非也，非助我者也。”
从这一点我们就能看出孔子看人啊是眼光啊是很独到的。他并不是说谁顺着我说，我就觉得这个人特别好。他对颜回确实很好，不过也是一分为二看。那你对我没什么帮助啊。我假如我有错的话，你也没给我指出来，对吧？这样。所以我们看这里面的分量很重的，很重啊。后边的人好都没有意见。对呀、都喜欢听好话，是10个里面9个喜欢听好话。对，所以这一段话，如果是说这个我们把选这个《论语》里边我现在想把它搞一下经典出来啊，比方说搞100句经典什么的啊，那这句话一定会入选啊。底下这句话开始读一下，子曰：“孝哉！民子谦，人不谦与其父母昆弟之也。”好，这是评价另外一个人，就是闵子骞啊，说孝哉闵子骞，人不见以其父母昆弟之言。什么叫父母昆弟？父母知道，昆弟就是兄弟。不见以，见就是持有异议，不同意，这叫见。孔子说，对于大禹，我无见然啊，我对他没什么可挑剔的，这就是不同意。实际上是说，闵子骞是一个孝子，人们对于他父母兄弟称赞闵子骞这个话没有什么异议，啊，不会说哎他们说的不对，都同意。这句话很多人也看出毛病来了，什么毛病？能看出来吗？对，孔子怎么能叫闵子骞呢？闵子骞姓闵，名损，字子骞，所以孔子一定会说闵损，而不会说闵子骞，对吧？这是犯了规矩了啊。这个，那很多人解释这句话说。孝哉闵子骞不是孔子的原创，而是孔子引用别人的话说的，这是别人的话。别人说孝哉闵子骞，孔子引用他，然后孔子评论这句话说，人们不会对这句话提出异议，提出不同意的看法，这样。所以如果正确标注的话，这应该再加一个小引号啊。单引号，孝哉闵子骞，因为这不是孔子的话。好，这个是从文词上来解释这句话。那闵子骞，我们最熟悉他的一个故事就是鞭打如花的故事。传说他家里边其实挺穷的啊，挺穷的呢。他10岁的时候，母亲就去世了，他父亲又娶了一个太太叫李秀英，这个李秀英呢又为这个闵子骞的父亲生了2个儿子，生2个儿子，所以他一共是哥仨。有的说闵子骞本来就是哥俩啊，这个不重要，反正他还有两个那个同父异母的弟弟。这个后妈呢就对那2个弟弟就非常爱。对闵子骞呢，就是不太爱，那怎么办？给他做棉衣服的时候，那2个弟弟都是用棉花絮的那个里边的，可是给闵子骞那个呢，用的芦花，那一点不抗滑，看着也挺厚的啊。结果有一次，闵子骞带着他们哥仨出去，让闵子骞赶马车，结果闵子骞就冻得不得了，结果手发抖，这鞭子就掉了啊。他父亲就大怒说：“你怎么会这么冷？”就拿起鞭子抽他，一抽把那个棉花就把里边那个芦花就抽出来了啊！这布抽坏以后一看，说全是这，就不去了。说本来说去哪儿赴宴，就掉头回去找他这个后妈算账去。那到了之后就要休掉他，休掉这母亲，这个闵子骞就跪在那儿求情，说：“哎呀，你不要吧，说那个母在一人寒，对。”这个母在一人担，母去3人寒。你看，你要把母亲赶走了，我们3孩子都没人管啊。结果
这个感动了他的后母啊，那个也感动他爸爸了，他爸最后就没有修他这个母亲啊，最后一家和好。长大之后，闵子骞就跟孔子去学习啊，这样。那这个故事流传很广，在《史记》里边，孔子这个《仲尼弟子列传》里边有记载，在《说苑》，只不过这是宋朝的了，里边也有记载，在《韩诗外传》等等很多经典都有记载的事，所以这个事儿应该是真的啊。那么孔子夸闵子骞呢，是不是针对这个事儿呢？也有可能啊，也有可能。那闵子骞，那个鞭打芦花这个故事啊，刚才说这个鞭打芦花，这故事就发生在现在哪儿呢？就是在徐州的边上那个地方啊，那个地方专门有一个村子，就叫做车牛返，就是这个车在这儿就返回去了啊，就车牛返村啊。那在那个地方呢，就竖了一块碑，这个就叫鞭打，看不清楚啊，叫鞭打芦花处，是民国什么？应该是19几年的时候啊，19几年竖的，这是民国乙卯年啊，己卯年所立的啊，应该是3几啊，这是当时说的。能不能再说的在哪个地方？河呢？那么那个江苏吧，江苏，江苏，徐州是江苏，这是强大的旅游资源啊，这是非常宝贵的旅游资源。是，一听电视，没错，爱情故事好听的多了。没错，这里边呢，现在已经开发成一个旅游区了，除了这块碑之外，在两边呢又建了几个，就是什么24孝的这个东西啊，然后还有就是这个，那个闵家祠堂什么的，这样。其实新的京剧要起来，也要改变这自信，像这样的。是。洋人也喜欢看，因为这个现实意义。是。这件事应该是真的，因为从那个村子的那个名字就知道，应该确实在那边发生的。好，我们看下边一句，这个也很重要。哎，南荣三父北归，孔子疑其兄之子弃之。南荣我们见过的，在公冶长那一章里边就说过他，啊，叫南宫阔啊。南荣三父白归，孔子就把他哥哥的女儿就许配给了他。三父白归什么意思？龟是用玉片做的一个礼器，天子的去见天子的时候，这个大臣就拿一个龟片啊，这样的啊，见过啊，那就是龟。南荣说的这个三父白归呢，实际上它是引用的《诗经》上的一段，这个《诗经》上呢，在《大雅》里边叫义，说的是，这个义的名字取的是头一个字啊，这个没有什么别的意义。这个诗很长，我们不去解释这个整段诗去。但是我为什么要提这段诗呢？这段诗啊，里边有很丰富的这个文学价值啊，很重要的文学价值。我们看一看就知道了。前面我们不说，看这里啊，夙兴夜寐，扫洒庭内，洒扫庭内。什么叫夙兴夜寐？这个成语啊，夙就是早上，早上起来起得很早，晚上睡觉，说明这个人很勤劳啊，叫夙兴夜寐。洒扫庭内，洒点水，然后打扫这个庭院，啊，对，洒扫庭内，这都是我们经常用的啊。这个我们不管整段诗的意思啊，我们先看这个。那南荣所引用的那几段就是这个：白圭之殿，尚可磨也；斯言之殿，不可为也。啥意思？殿就是我们有个词叫玷污嘛。你看一个王字边一个这个瞻，就是点儿啊，就是白玉上那个点儿，黑点儿，这叫殿。
白玉上、白龟上那个黑点儿呢，尚可磨也，你把它磨掉就没了。可是说出来的话，如果说的不对，还有办法把它磨掉吗？没有办法。对啊，你说出去，你没有任何办法再去反悔，所以这就叫私言之辩，不可为也。这是提示人们干嘛？你说话一定要小心啊。马老师，为什么很多人西方这些文化，他们总是讲我收回我以前说的话，收不回嘛？实际上是收不回的啊，对，实际上是收不回的。对，没错啊。那这是这个南荣为什么经常引用这句话？南荣这个人本来就是一个很小心的人，说话做事都很谨慎，所以孔子很喜欢啊。好，我们别的也不看，我们看这个无言不愁，无德不报。这个愁就是那个愁啊，就是什么壮志未酬那个愁啊。愁就是酬谢那个反应，无言不愁，没有你说出来的话，没有人家不回应你的，就是这句话说出来石沉大海了，那就你说的没有什么意义，那他认为啊，无言不愁，无德不报。你行了好事一定会有回报，叫无德不报啊。你看这个，投我以桃，报之以李。别人给我一筐桃，我要回报人家一筐李子。对，我们现在不是有个成语叫投桃报李，是不是？就是投桃报李，就出自这里啊。还很长，后边还有啊，看啊，看这。看这个，非面命之，言提其耳。这是什么？耳提面命，这个成语的来源。什么叫非面命之耳？这个就是不但要当面给他讲清楚，还要怎么提着他的耳朵给他说，怕他记不住，这就叫做耳提面命。OK， 那这个回耳谆，我们是谆教诲啊，就从这里来啊，谆教导或者什么的。对，取辟不远，熟悉不熟悉？这句话，我们《论语》里边出现过，不过不是这样说的，是什么？叫做能进取辟。对不对？能进取辟。所以这个有人问孔子什么叫仁？人说：己欲立而立人，己欲达而达人，能进取辟，对不对？方为人之方也啊。那么能进取辟就是出自这句话，叫取辟不远。取辟就是辟，就是打比方，就是你要就近打比方，叫能取辟不远，或者说能进取辟。就近嘛，就是拿你自己嘛。这个诗如果有兴趣可以一句一句去研究，但是就是这么我们草草一看，你就发现这里边这个价值太大了，文学价值太大。看看啊，几个我怎么再看看，什么杂草庭院什么的啊，这几句，它这个投桃报李什么的啊，耳提面命，哎，还有。这个你要仔细看这件事，写的非常好啊。好，休息一会儿。